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香港魂台湾双少女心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开箱介绍的呢是这台亚博 Projector T2 Plus 的这台投影机哦。这台投影机我今天使用下来之后，我真的觉得它真的是很神奇、很厉害，它几乎可以取代掉家里的电视。接下来就让我来大家分享，就是这台投影机它的8大特点吧。这台投影机第一个特点呢，就是它在充饱电的状况之下，它可以有2.5小时不接电，也就是说你可以带着它到处走、到处投。第二个特点呢，是它拥有550 ASI 的亮度，解度呢是 HD 的1080，它解码的状况之下，甚至可以到4K 哦。再来呢，它的音箱是 JBL 的内建的音箱，它有杜比的音效，它的音效听起来真的是非常的震撼。是呢，它本身呢有 Google 正版授权，拥有超多的 APP 可以任你使用。它在后面加一个这个 Google TV 的这个电视棒，完全变成一台行动式的 Google TV。它一手呢可以掌握360度角度的投影，它还有一个行动提棒，到处投到处看。然后讲到它的焦距，它的焦距是超短焦。所谓的超短焦呢，它是从90到350公分，它都可以投影，而且还拥有自动变焦的功能，自动梯形校正。在网络上的连接上面呢，你不论是想用WiFi 啊，用热点，甚至是你是想用接以太网络的方式，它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它的蓝牙甚至到5.0 ，WiFi 呢可以到 WiFi 6。亚博这台机器人呢，它其实在全球120个国家都有在销售，甚至是亚马逊上面销售最好的一台投影机哦。经常有在露营啊，或者是喜欢使用投影机的玩家们呢，都有听过亚博这台机器。那其实亚博呢，在2020年的时候呢，跟红琴生活科技独家总代理进到台湾来，他们建立了真的是非常深厚的关系。购买亚博如果有任何售后服务的问题，都可以找红琴科技。我们也跟大家介绍一下亚博除了拿来做投影之外，我们还可以拿来做什么吧？既然说到投影呢，用来打电动也是必须的吧？它除了呢可以用来做投影机之外呢，它用来接上 Switch 甚至是 PS4 等电动玩具都是非常的方便。现在就让大家实测看一下它实际投影出来，它是非常的清楚明亮，而且它的画质也是非常的高。然后呢，它有除了 HDMI 之外呢，它还可以用手机投屏、有文件管理、档案这些，是非常的可以一键简单操作。我光是用墙壁投射，它就是非常的清楚，而且非常的大。用 YouTube 看影片呢，它的画质也是超级高，所以它在投影的技巧上面呢，这也是非常的好。它这个呢更有 NFC 碰头哦，我们来试试看。然后在这边选择镜像输出，接着就可以把屏幕就可以投到电视上啦。然后它转过来看影片，也超方便。我在这里发誓，这是我此生最后一次来3D蓝车。其实我们在户外的时候呢，它也是可以当蓝牙音箱做使用。点下去之后呢，它就可以打开你的蓝牙功能，就可以跟这台 Yabber 去做配对，接着它就可以当蓝牙的音箱。如果只是单纯做蓝牙音箱的话，它最高可以待机的时间是18个小时哦。最厉害的呢，就是它有自动对焦以及自动录屏这样子的功能。假设我今天这边有一个投影布幕，那我只要把它对准，然后放着，它就会开始进行对焦，以及它会进行录屏的动作。你看，它就会完全把所有的萤幕直接裁切在你贴的这个投影布幕上面。它这个底部也有一个1/4的螺孔，可以轻松的锁在脚架上面，增加投影机的高度哦。看我介绍影片，我真的觉得很心动呢。我真的觉得这台投影机呢，不只是就算你是在外面录影，或是在家里，都超需要的。尤其是像我在家里的时候，平常双王会跟我抢电视的时候，我就会直接在吃饭的饭厅上面直接投到电视上，我就可以看新闻了，是不是超方便？那它的这个 Google 电视棒呢，也是真的是非常的好用，正版授权的 Google 哦。然后它的遥控器呢，更是长得超级可爱。然后这台真的很轻巧又方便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咯。喜欢这支影片的朋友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Yabber 的 Projector T2 Plus 呢，就介绍给大家。那大家如果有对
这一台投影机有想要更深入的认识了解，以及想要购买它的话呢，在底下资讯栏上面有它更详细的资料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